今年子你19年过的福州本他搓得很，他又给你送了点过来，又打了杯海酒过来。我弄来照着那年子我们在浙江能够弄来下红都有哈。豆瓣酱，加点干豆瓣酱搞。用白酒来熬的。我先把这个海酒弄来，再来泡起来，有几样的味儿好大哈。只能一起来弄哈，味儿好大。这样再放会洗第二遍。多。我的那太可能了。辣椒和姜蒜就准备好了，我现在就把那个油暖建起来冷到那儿好暖用。现在都有。这油就煎好了，把火关了，然后冷着关。我这2个盆子喝，不是喝不断嘎。不是喝不断，是因为那个姜不够。姜不够，我就说把我的分量就不能加，就今天我把那个罐子拿这些拿到里边去了。我那天因为上天给我寄了，就想姜不够。你姜就全部给你。花椒，把豆瓣儿舀进去。豆瓣一直是酒泡起的，就是小豆儿杀菌嘛，酒真香，就没沾水。就没沾水。那这样的这个办法还是可以嘎。也是自己好像研究研究做。这个做起不仅好吃，我觉得它就是解放。解放嘎。没得搞，对呀，这个那年子在浙江做过，那都是对面姐姐教的。然后放了1、2年就吃。我也他们说的这不可能的。这就是煎好的油，煎好的菜油。这个小妹妹要几片？我咋晓得？3片了，搞多了吧？4片。我的天嘛！看这个安逸了。看这个罐罐装得到好多点，我看肯定装不到好多点油。装得完不吗？刚好。我的是不是好重要啊？你按的好合适。不要装满了，不要装满了，我回家装姜，不要了，不要了。啊？不要了。你不要装姜？对，不要了。你给我红豆椒不？差不多嘎。有半会儿油，一下倒在这个瓷盆。哟，没弄。不到完事，你下次炒菜可以少放点油。一下都倒了，一下建都建起来了嘛。对不对？酒和豆瓣儿，油和海椒，所以说那年是放的酒啊，可能。这一点风水都没长。这整好了，我还是给你19年装2瓶哈，要背起海椒啊的洗过来，装2瓶给它上哈嘛。今天下午终于整过一弄，整了2罐罐的，2罐罐2瓶瓶，刚好，还装得满球球的。对。